猪脑花来一个啊！都说吃啥补啥，吃完这猪脑花能不能像猪一样笨呢？头试试，跟那肚包羊脑里边那个馅儿一样，跟羊脑差不多。啊！像猪一样笨就完了。太面糊了，口感还挺好，头次吃啊。这是麻辣口味的，然后蘸上这个辣酱。我的妈呀。烫烫的。啊，挺贵的，人生第一次，给明哥来个小红心啊，谢谢。